康儿的字真是越来越好了。是啊，康儿的确是众多皇子中最上进的一个。参见贵妃娘娘，参见皇后娘娘。朗坤，你不是跟着魏广一块去抓言宽炎症了吗？怎么回来了？先别问，这两天皇宫有没有发生什么奇怪的事？没有啊。那这两天？ 有没有常常见到贵妃娘娘？怎么了？有没有发觉她跟平常不一样，或者是有什么异样？没有。皇上驾到！康儿，想父皇了没有？父皇过来看你。拜见父皇。哼，今天的几个字写得非常好。 有没有见到宁芝？见到了，没觉得他有什么不对劲。皇后娘娘这两天常常见到他，也没觉得他有什么异样。放心吧，严正手上那个是假的，宁贵妃还好端端的在宫里面。说，报告魏大元帅，我们发现严正带着贵妃娘娘去了山丘中间一个农舍，他们大概15-6个人，宁贵妃受虐不堪。 一边走一边被鞭打，晕了之后又被凉水浇醒，拖起来继续走。郎大哥，我们的大军就在山脚下，你让他们将这两个山头团团围住，但是千万别轻举妄动。也许宁芝真在他们手上。我去找宁芝。魏广，这事交我去做吧。你见了宁贵妃，情急心切，关心则乱。 魏广自有私量，撤！喂！报告严大人，魏广人马已经集结在山下，而且把两座山团团包围，没有看到魏广，也没有看到朗坤。依我看，魏广已经在来的路上了。 照我先前定的蛛网战术，只要他踏入范围之内，你们就立刻放箭，去吧。是。哎，你干什么的？没事，就是想找你算算旧账。我们生死相斗了这么久，都斗出感情来了。来，把这碗先喝了，喝完了。 我们再斗。 Yeah.
把魏广宏剑放下，否则我就割断他的喉咙。左天照，若是他不放了我，你们就将宁贵妃乱箭射死。魏广，你不要管我，割断那个畜生的喉咙。三，魏广，最后一口气我要告诉你，皇上他不是好东西，我根本不爱他。二，我宁之一生爱的人只有你魏广一个，下辈子我一定会去找你。娘。是长公主的贴身侍女。你这个人真是狡猾，反过来利用严正对你设下的陷阱。严正认为他的易容术天衣无缝，岂知出生便露馅。 他期待我会为了宁之分神，我就满足他的要求。老实说，我真是担心你见了那以假乱真的宁贵妃，会一时心软。当日严正对我所做的事，真是让我恨之入骨。我多想亲手宰了那个畜生。大好的机会，让你抢了风头。不过，我倒是要对你说一声，谢谢。